曾经在网上流传过一段视频，一个拥有天使般面孔的女孩对着镜头诡异微笑，瞪着一双无辜的眼睛，脸部表情怪异，双手时不时的在脸上做着搞怪的动作，短短几十秒却令人毛骨悚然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这位长相甜美的女孩身上穿的是一身橘色囚服，而她拍摄之地竟然是法院的庭审现场。甜美女孩到底是谁？为何会坐在被告席上？背后又发生了什么故事？女孩名叫伊莎贝拉，90年代出生于美国科罗拉多州，父亲罗伯特是拉丁裔，母亲霍云弥是华裔。两人经营着一家小摄影馆，生活虽然不富裕，但温馨和谐。5岁前的伊莎贝拉活泼可爱，是父母的掌上明珠。可随着家庭的变故，这个美好的画面瞬间破裂。由于小摄影馆经营不善倒闭，为了维持生活，父母只能分别外出打工。忙碌的工作，聚少离多的生活，让夫妻两人的感情渐行渐远。为数不多的见面时间里，充斥着二人无尽的争吵，最终两人一拍两散。之后，母亲霍云弥改嫁，伊莎贝拉跟随母亲生活，但她无法接受家庭的巨变，个性变得极为叛逆，连妈妈都难以管教，只好将她送回生父身边。她长大后便轮流和亲生父母居住，失去家庭的幸福，缺少亲人的沟通。年轻的伊莎贝拉内心充满叛逆和仇恨，个性也越来越扭曲。17岁那年，有一次，伊莎贝拉将一个男生带回了家，并在自己的房间里和这个男生亲密搂抱，被霍云弥撞破，随即把男生赶出了家门。因此，伊莎贝拉和霍云弥大吵了一架。没想到第二天，霍云弥就收到了伊莎贝拉传来的简讯。他打开后，3个巨大的字母躺在了屏幕中央 ：You will pay， 你将付出代价。霍云弥本以为只是女儿的一场恶作剧，但也开始担心自己的安危，赶紧报警请求保护。警方上门劝说伊莎贝拉，妈妈事后也打电话给前夫，希望能帮忙协调母女关系。怎料这一切却让她更加生气，报复之心也越来越强烈。就在生父和伊莎贝拉聊完天，伊莎贝拉回家后看到继父在客厅用餐，妈妈则是在2楼浴室洗澡。她拿了刀进入浴室，疯狂朝着母亲连捅了151刀，之后再用球棒猛力攻击妈妈致死。继父听到声响上楼时已来不及，妻子已倒在血泊中没了气息。警方循线逮捕了伊莎贝拉，以1级谋杀罪提出控诉。法官震怒，将他立刻收押，不准交保。杀害母亲后，伊莎贝拉出奇的冷静，而她出席听证会时，嘴角挂着微笑，一脸毫不在意，对着镜头挤眉弄眼，可见对自己的犯行丝毫没有悔意，并在法庭上说出了一句骇人听闻的话：我杀死的人是个恶魔，不是我母亲，我的母亲叫塞西利亚，那个人该死，我是在拯救他。伊莎贝拉怪诞的行为和混乱的言语，让法官怀疑他是为了摆脱罪名而故意装疯。经过医师诊断后，被确定是罹患偏执型精神分裂症，因而判定无罪释放，被强制送进精神病院治疗。对于伊莎贝拉而言，家庭的不幸固然值得同情，但其对母亲暴力报复也毁掉了自己的一生，实在不值。很赞同一句话，暴力不是消除仇恨的最好办法，同样，报复也绝对医治不了伤害。报复修复不了伤痕，暴力却能让你坠入深渊。生活中，倘若带着报复的心生活，无疑是在身边放置一枚定时炸弹，一旦爆发，伤敌1000，自损800，得不偿失。很多时候，家庭变故、夫妻离婚，看上去是2个人的事，而实际上对孩子的影响却很大。有的孩子靠自己走出内心的痛苦，而有的孩子却陷入痛苦之中，压抑自己，掩饰内心的伤痛。伊莎贝拉属于后者。离婚前，伊莎贝拉父母每次见面都充斥着争吵和暴力，这让伊莎贝拉脸上的笑容逐渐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满脸的阴郁和叛逆。离婚后，罗伯特和霍云弥因觉得愧对女儿，两人尽其所能宠溺娇惯她。伊莎贝拉常常向母亲索要钱财，
霍云弥从未拒绝，甚至在学校，伊莎贝拉把同学打得头破血流，父亲罗伯特也从未进行管教，这让伊莎贝拉更加肆意放纵。罗伯特和霍云弥对女儿在物质上极尽满足，而在精神上缺乏抚慰，久而久之，造成了伊莎贝拉极端的性格。伊莎贝拉的童年遭遇令人同情，父母离异，无人管教，内心痛苦却无处可说。不仅如此，在父母的一步步纵容下，心理扭曲，结果酿成大祸。曾听过一句话，伤痛只有散发出来，才能慢慢的减轻。压抑并没有多大作用，痛苦达到高峰之后，自然会走下坡路。痛苦越是得不到释放，内心就越压抑，内心越压抑，就越容易产生仇恨。痛苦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面对痛苦时，我们的选择。倘若我们纠结于痛苦，陷入伤痛的漩涡，进而生恨，最终在仇恨中消亡。而唯有坦然释怀，与自己和解，才能拥抱美好的明天。很多时候，面对童年的不幸，越纠结越痛苦，唯有坦然接受，努力改变，朝前看，向前走，才能走出原生家庭的阴霾。影星伊能静就是这样一个童年不幸，依靠自己迎向未来的女战士。伊能静出生在一个重男轻女的家庭中，她是家中第7个女儿，亲生父亲在她出生后就狠心抛弃了他们。为了养活孩子，母亲带着她到香港寄宿在大姐和她的男友家，时常受到大姐男友暴力相加。再后来，母亲带着她改嫁日本，由此正式更名为伊能静江，艺名伊能静。继父是个很有钱的人，也从不打骂伊能静，但重组家庭并未给她生活带来多大快乐。虽然母亲与伊能静在日本多年，依然无法融入当地的生活，也因家庭复杂，她一度被同学霸凌欺侮。受了欺负的伊能静也不敢说什么，只能一个人偷偷躲起来流泪。伊能静长大后回忆起那段生活，说那是极度灰暗的一段时光。对于生活的困境，她并没有妥协，而是坚定地对自己说，从现在起，我就是这个家唯一的仔，我要将这个破碎的家重新粘好。为了早日脱离寄人篱下的生活，她边读书边打工，攒下洗碗赚的钱买机票。时机成熟后，她不顾母亲的反对，毅然回到了台湾。之后一次偶然机会进入演艺圈发展，凭借自己的才华拍广告、唱歌、作词、拍电影、写书，在圈内大放光彩。童年的不幸，伊能静并没有怨天尤人、记恨父母，而是勇敢面对，凭借自身努力走出泥潭。同样，她在面对婚姻失败时，也能与自己和解，释怀过往，最终找到幸福。在与程庆结束9年的婚姻后，她反省离婚原因是原生家庭所致，却从未说过前夫和前婆婆半句的不是。不仅如此，她还一直表示前夫很善良，还好遇到的是他。后来她遇见了秦昊，那个自愈的伊能静终于被人治愈了。秦昊比她小10岁，却把她捧在手心里疼爱，两人琴瑟和鸣，相亲相爱，成为人们羡慕的神仙伴侣。纵观伊能静的人生，领悟到一个道理，人生所有的失去都会以另一种方式回来。所以面对家庭的不幸，不必憎恨，坦然接受，认真努力，终有越过黑暗的时刻。面对感情的失意，不必怨怼，直面伤痛，放下过往，终会迎来属于你的幸福。作家埃格尔说，痛苦、艰难和困苦是帮助我们成长和进化的礼物，它帮我们成就自己。很多时候，生活中的痛苦并非故意因我们而来，然而看待痛苦的方式，我们却可以决定，把它当作绊脚石，便会苦海无边；把它当作垫脚石，便会助人成长。如此，学会做自己的主人，与自己和解，终结痛苦，生命才能多一些美好。